欢迎来到动物园，是时候让动物们上场睡觉了。你想帮忙吗？我们去看看谁还没睡。晚安，狮子。你好，狮子。它整天都在吼叫，展示它的威风。现在它躺下来，准备进入梦乡。祝狮子晚安，愿它梦到森林之王的冒险。晚安，狮子。晚安，老虎。你好，老虎。它整天在它的围栏里四处徘徊，现在它终于准备休息了。祝老虎晚安，愿它做个好梦。晚安，老虎。你好，熊猫。它整天啃着竹子，可爱的打滚。现在，它想躺在柔软的竹叶上。祝熊猫晚安，梦到美味的竹子。晚安，熊猫。晚安，袋鼠。你好，袋鼠。它整天跳来跳去，带着它的小袋鼠。现在，他们两个都准备抱在一起睡觉。祝袋鼠晚安，梦到澳洲的原野。晚安，袋鼠。晚安，犀牛。你好，犀牛。它整天在泥泞中打滚，保护它那光滑的皮肤。现在，它在清凉的夜晚寻找一个完美的地方。祝犀牛晚安，梦到宽阔的草原。晚安，犀牛。晚安，火烈鸟。你好，火烈鸟。它整天都在整理羽毛，现在是它休息的时候了。你可以帮助火烈鸟安顿好并说晚安吗？晚安，火烈鸟。晚安，大象。你好，大象。它整天在水中嬉戏，现在它准备卷缩起来睡觉了。你可以对大象说晚安，并祝它做个好梦吗？晚安，大象。晚安，鳄鱼。它整天都在晒太阳，现在是时候闭上眼睛了。你能对鳄鱼说晚安吗？晚安，鳄鱼。晚安，斑马。你好，斑马。它整天都在跑来跑去，现在它需要休息了。你能帮助斑马安顿好并说晚安吗？晚安，晚安。动物园所有的动物都安稳地睡着了。现在轮到你闭上眼睛，梦想今天在动物园的所有冒险。晚安，小家伙。晚安，动物园。